就是不一样，谢谢您。我们再走了。夏总，这次是我对不住您了，这套衣服就是我送给你的，别客气。你是白痴吗？我亲，28个前女友。不要笑，不要笑！哎呀，不要笑，不要笑啊！完了完了，咱们越笑，啊！不要影响我的表演了。我是怕你笑影响我，我好嗨的，我也没笑，我还说词儿了。没有怪我了，没有怪我了。来，再见面，小男主，小男主。瞬间气势小了一半。你那破词儿，你那破词儿。看不得了，看不得了。